一块块金黄香酥的桂笋搭配炒制咸香的咸蛋，哇，美妙的滋味，尝上一口就让人难以忘怀呀！而客家妈妈冰箱里面必备的菜脯，加点辣椒、芹菜，炒上一盘豆腐干，是所有客家子弟记忆里面的味道哦。在早餐店工作的周秀月，料理对她来说不是一件难事，她也乐于在烹饪中寻找生活的美味。现代新手派，肯公德兰来欢迎我们这一位最不怕接变化球的周秀月师姐，对不对？感恩你，你好，你好。不怕接变化球，这个观念是真的很好哎。像我也喜欢，我很喜欢那种变化多一点、挑战性大一点，反而有成就感。那可是很多的人会怕说啊又变了。那其实，对于功夫的磨练上来讲说，你怕变化就练不到功，对不对？因为我们慈济在慈济里面都很常接到变化球，所以说这也都练就了慈济的这个师兄师姐，每一个人都是还蛮厉害的。那今天不是变化球，早就安排好了，但是呢，你也都很喜欢多做一点，让人家带回家的，对不对？对。那今天这道料理是什么？黄金贵族。哦。我怎么这样一听到我就很想走黄金贵族路线？好，那我们来看看今天的黄金贵族要准备什么样的材料跟调味料哦。黄金贵笋，材料有桂竹笋适量、咸蛋2颗、酥炸粉适量、辣椒1条，调味料有胡椒粉少许。好，我们看到了这个原来是黄金贵族，你好会取名字哦。好啦，冲着这个黄金贵族，大家多吃一点吧。那我们怎么做？首先呢，我们要不先把这个酥浆粉，那个加水。OK， 来，加水，还有筷子，来 ，OK， 好，调，调成糊状，不要太干呐。对，好，这样可以。好，差不多了哈。好，我来调，我来拌。那我先切这个竹笋。好，这个是桂竹笋，因为我们要切这样片哈。所以这道菜那个节的部分就先不要用，我们就先取那个前面几节就好了。后面这个嫩的炒别的，因为这个吃起来才会有口感，才会烤变。真的烤变。对。这个后面的不要，后面的后面可以炒菜煮汤，对，就拿来炒煮汤也可以。所以这种大型的竹子都可以这样做哦。对，所以就是说，把上面这样子做，这样子调够不够？可以，够哈。好，那这个就交给你了。这个要先炸，先把这个油加热一点，好不好？是全部放下去嘛，沾嘛，不要太小，大的，比较大片一点比较好吃，对不对？好，因为现在贵族已经将近尾声了啦，比较少了因为刚开始比较好，刚开始出来的竹笋比较好吃，最好吃，到后面的就没那么好吃。对，它也是因为采收有这个季节性嘛。它会几个月，大概有2个月的时间吧。但是到最后尾声采收起来的那个就没有最早那一批好吃了。对，其实因为这个炸出来就黄黄的，而且我们的蛋黄也是黄的。取这个谐音。好，所以这个要用那个酥浆粉粉浆。所以它里面因为有那个。大家都已经调好的，所以它会比较黄。对哎呀，好漂亮哦！然后这一道菜要马上吃，才不会软掉。这样子哦，因为竹子它本身也是有一点点水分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放久的话，它是会出水的。好，来关了。那我们先来关火。OK。好，现在接下来就是要处理这个咸蛋。哇！所以基本上这样一小盘要几颗咸蛋？这样子的话，大概要2个到3个就够了。真的要那么多？
所以就是要把咸蛋挖出来啊。我们先用2个看看它的不一样，因为我这一道咸蛋哈，它是有咸的。好，因为咸蛋市面上哈有2种，一种对，一种不会很咸。对。啊，因为我们的桂竹笋它没有咸。哦，所以你选的是有咸味的。对。啊，对。哎，所以说买的时候也是要挑选一下哈。然后切末。蛋黄多一点。哦，这样会不会太多？不会，蛋黄不会咸。哦，蛋黄就好了。好。哦，所以咸蛋其实不一定说要直接吃，它可以变成是料理调味的一种就对了哈。这个跟苦瓜的吃法一样，但是吃不一样。是桂竹笋啊，很特别啊。哇！所以说是要把它炒到起泡，全部都起泡了啊，好像感觉上要化掉一样。那个咸蛋越咸的咸蛋它越香。哦，越咸的越香。所以其实很多人早餐吃咸蛋，那其实有时候太咸了哈。对，他要买比较没有那么咸的那种。那这个比较咸的，我们就可以把它拿来做料理。现在开始起泡了哈。你看，好像那个感觉起来像不像cheese化掉的感觉？好像cheese。然后我们要赶快把它切这个。这时候就放辣椒了。对。哎，这火会不会太大？太大一点，慢慢的。好，我用小火。好。因为我们这个辣椒不辣。哦，漂亮的，放一点辣椒。漂亮的。哦，只是摆漂亮的。配漂亮的。哦。然后也是切丁丁。对。那个香气出来了呢。对。要给它全部起泡起到好像有一点那酥酥的。哦，这个时候才放蛋白，不要加太多。好，加一点就好。哦，因为如果说太咸，比较咸。蛋白会比较咸。怎么办？这样闻起来真的超香的，然后看起来好像那个cheese化掉一样。好，这个时候我们看到它有没有酥的感觉。怎么看呢？就是差不多都全部都起泡泡的感觉。然后辣椒加进去，给它炒一下子，它就变比较干了呢。对，干了以后，我们再把它对，好，就把它烩一下，是不是？对，所以火可以就小了，关了。对，可以关了。好，所以说这样可以，我们可以放在这个要上桌了，是不是？对。所以这个是您刚刚在讲的说，这个要现吃才不会那个，才不会软，是不是？对。哇，好香哦！好香哦！好，然后我来吃一口。还没有撒胡椒粉，已经很好吃了耶！还要撒胡椒粉，真的。然后再一点点胡椒粉，是不是？对。从来没有吃过那个笋是这样炸的，然后那个，有那个烤味道，对，烤。好特别哦！好棒，好吃。所以大家一起来当黄金贵族，好吃。黄金桂笋做法是：桂竹笋去壳煮熟，切片状之后，均匀的沾裹酥炸粉糊，入锅炸至金黄色来备用。咸蛋切细末，入锅炒至起泡，然后再放入辣椒末和炸酥的桂竹笋拌炒均匀。起锅之后，撒上胡椒粉就可以了。哇，刚才那道菜呢，简直是快要被大家抢光光，对不对？刚刚应该多炸一点啊，是嘛？你想说那个锅子那么小不要紧啦。那这道叫做什么？菜脯炒豆干，这是客家人，这是客家菜。菜脯炒豆干，炒豆干，听起来好像没什么。
可是呢，你看了这个材料跟那个调味料，你就知道有什么了。来，我们先看一下菜谱炒豆干，材料有菜谱1碗，辣椒1条，干香菇5朵，豆腐干10个，芹菜2只，调味料有素蚝油2匙，胡椒粉2匙，砂糖3匙。你们大家看，这个好像很普通的呗。重点在这一关。对，我说要不要打开？师姐说妹呐，已经都切好了。我说那这罐拿来干嘛？就是要给你们看，看对不？99年，2月1号，我生日那一个月，真的。好，99年呢，哇，这个再放10年，那我就不得了了呢。对呀，对不对？所以你自己做的，自己做的菜包，我们自己晒的，自己做。晒好以后，然后你要挤进去里面，要准备一支棍子，慢慢挤，挤到它里面都没有空气，才不会那长那个白白的那个霉。真的？对呀，不然人家放那么多年就是这样。然后这个塑胶袋弄着，然后关起来，然后要这样放，要这样子放，不能这样子放。为什么？要这样子放，它空气不会跑进去，它就不会坏掉。我们都家里就摆在那个墙角，就全部摆这样。不管你什么这种东西都要这样放。这样子啊，你很学会了一点哦。哇，一定要这样放，而且要用这个玻璃的。好，一定要。如果啦，我们自己在别的地方要做，也请记得这样哈。好，然后这个呢，平常没事就不要打开。对，打开来以后，你就要放冰箱。了解。好，那么现在呢，我们这个不要动它了，我们现在就来看这边的，这边就是还要切好了，然后呢，那我现在这个豆腐干，为什么我今天豆腐干要用这个弄？就是因为有些老菩萨来园区，普通他们炒豆腐干都切丁，加这个萝卜干切丁，他们牙齿比较不好，根本都咬不动，所以呢，我今天把它用这个，你看师姐的秘密武器。对呀，我刚刚也在说这个放这边。对呀，就这样麻布手套，你就用这样。这个要练功夫哦，要轻轻的哦，你太大力会，这豆干会那个碎掉哦。你就要这样弄，有没有？豆干画枪。对。我感觉到你这个最有智慧的方式就是说，你竟然是里面戴着一个麻布手套，外面再套一个塑胶手套。对。我记得不知道是什么。怕什么枪哈，然后那个手呢就很容易，就感觉这样不会受伤。对呀，就是要这样啊。这个袋子会破掉嘛？对。那你的手套会保护你的手，一下你的手。好厉害嘞！我们还没有开始做，已经跟着你学到了你的这个料理智慧了，你真是厉害呀！好哇，这个没有关系好，给这个。那我们首先要来这个弄好以后，我们要切香菇。香菇也是一样，要切末，不要。而且你的那个菜脯啊，菜脯很香，而且也切得好细。对呀，我在家里切好。所以这个也是很干乎呢，对不对？这个菜脯，这个是腌几年的？我们现在这个，请问这几年份的？差不多1年多了，因为1年多才会。那个你放久了以后会变成比较软，被烤，被烤，而且颜色会深。对，好，我现在就要来开火了，对不对？好，这个先切好。好，而且萝卜干那个夏天呐，夏天汗流多了哈，就切一小块放嘴巴里面，这样子含着，它还可以生津止渴，对不对？好，然后这个锅热了，加油，对。还不够吗？不大够，是不是？没关系，开了哈，可以。因为我们萝卜干要有油一点，萝卜干要油一点比较香。对，还是不够，因为我们又还有豆干。好，那现在香菇爆香了，萝卜干。好，这道料理大家记得，因为炒萝卜干真的还是要有点油。萝卜干啊，它会有咸。所以说，如果说我们外面买的萝卜干，如果吃起来太咸的话，就是还是要加一点糖。要加点。他说要泡水，但是我觉得泡久了以
后就没有味道，没有香味了。所以我们如果说有的怕很咸，你就加一点糖，把它的味道提的，就是中和一下，但是就不要，就是量少放一点。对，对，也不要吃太咸。对，哇，这萝卜干炒香以后，然后就，我们豆腐干，因为这个豆腐干哈是用爆丝的，很软，好软哦，又 QQ 的。好像面条。对，然后我们这个芹菜，要切末也不要切太细哈，因为让我们有吃到那个芹菜的味道，芹菜的香味，然后又有颜色好看。对，哇，这个拿来做便当。对呀，哇，这个当便当最好，尤其是夏天哦。那个夏天真的本来就没什么胃口。对，哇，这个做便当真的很好。这个豆干哈要翻，要不然它会烧焦。好，要顾着它。即使喜欢吃比较酥的人哈，你就炒久一点。如果比较喜欢吃软一点，你就不要炒太久。那所以我们买豆干也是买那个比较有一点 QQ 的，然后比较厚，有点厚比较好串，对不对？而且你买回来哈，一定要开水烫过。辣椒后面才下去。对，辣椒后面才下去。爱吃辣的人就用比较辣一点，对不对？这个辣椒也要有爆到一下子。好，这个时候才把芹菜就放下去了，然后放蚝油。最后才要放，因为我们豆干没有咸。对，豆干是没有咸的。它其实萝卜干不咸它是有一点鲜的味道。这个是那个胡椒粉。这到夏天来吃真的是赞。然后就是说保持它是干香的，可以了吗？可以了，可以了哈。哇，快来吃一口，赶快来吃一口，真的，那个豆腐干已经有点焦焦的，好软哦，豆腐干焦焦酥酥，但是又好软哦。对呀，难怪那个老菩萨牙齿不好，放在嘴巴轻轻的咬一咬就可以了，对不对？对，好的，你们就按照师姐的刚刚讲的 paper， 然后自己在家里炒炒看，应该会很棒，对不对？感恩你呀，感恩。菜谱炒豆干，做法是豆腐干先烫过之后刨丝，香菇、辣椒、萝卜干、芹菜切末来备用。起油锅，放入香菇爆香，再放入其余的材料和调味料拌炒均匀就可以了。我吃早斋的时候是因为先生的关系啦，姐妹聚餐啊，但是我还是会吃，都是有龙虾啊，有什么啊，他就一直看，就是想说这个8岁的孩子他就做得到，那我为什么做不到？我吃早斋的时候是因为先生的关系啦，因为他工作上比较不顺遂嘛，那时候就是会去这边问那边问就是说，希望他能够吃个早素啊，可能他的孕途会比较好。所以在7、8年前的时候啊，那我为了去如先生的愿，那我就跟他一起吃早素。那因为本身我自己的肠胃蠕动不是很好。那我自己也在医院上班，那我也知道说有相关的讯息啊，就是我们如果尽量能够吃蔬果的话，对肠胃的蠕动会比较好。那所以我中餐几乎都是在医院搭伙嘛，搭伙我就尽量是吃蔬果类的青菜啊这些，那肉类的东西我几乎都没有怎么吃了。我吃全素的话，是因为在
2008年的时候，就是我们慈济的吉祥月的时候，那个时候有花月嘛，对，那时候就签一个那个斋戒卡。那时候我就心里想说，反正我早斋啊、午餐啊，我都如数了嘛。我想我1个月是没有问题的。那个时候我就自己签了1个月的斋戒卡。满月之后的时候，我就想说我就尽量了，尽量吃啦，有没有尽量啊？对不对？有的时候亲戚朋友会说啊，你不行啊，吃素不会很营养的比如说姐妹聚餐啊，或聚餐啊，他就会塞一些东西给你啊，肉啊，这个肉比较好。那时候我会很勉强自己吃但是我还是会吃。因为我们读书会就是跟金吉师姐结了一份很好的缘，那就跟他的小孩子就很投缘啊。那有一次我们医院办活动，就去践行，我就带着他的孩子去，因为践行的活动是半天的时间嘛。我打听到说他的孩子是吃素那妈妈只有给他带2个蛋而已。我想说那沿途怎么办？那早餐的时候我就想说，我就去买个寿司好了。他一打开一看到，他去检查里面的什么东西，他看到是荤的，他都不给我吃。那我就愣一下，我说那妹妹，那你要怎么办？因为我带他，我会心里会有点责任对。那后来他还是很坚持。那到午餐的时候时间，那整桌上都是有龙虾啊，有什么啊，鱼啊，鹅啊，鹅肉什么的可是这个妹妹她就一直看，她如如不动她完全不跟你吃。那我当下给我的最大的震撼就是想说，这个8岁的孩子他就做得到，那我为什么做不到？那从此以后，我自己如果说有这种口欲，就是说，聚餐的时候，他就是我的接近。开始的时候我会去回避，就是说，如果是聚餐，我知道是荤的，我就不去。后来我想，这样也不是办法，因为这样子会跟同事之间缺少了一份联系的感情。对。后来，我就提出了一个要求，如果说你们有帮我备素的，我去。其实我们吃素非常的简单，我只要炒一个素面给我就可以了。如果有餐厅有备，我们一定去。刚开始就觉得说，我自己也越来越对这一块有信心了，就说，他们愿意为我准备，所以我就很高兴。所以就是说，因为现在吃素的人比较少，就是说餐桌上可能也许1个。也许2个，但是我觉得，如果我们这样去带动的话，我相信可以影响更多人。对，太好了！谢谢你今天来跟我们分享感恩你，好，感恩。